房成立于民国94年。那我公司来讲的话，集合了专业的设计，还有资讯管理、设计人才，还有维修等专业人员，提供全世界高刚性、高性能的锯床产品。导入 Zimmer PDM 之前，对我们研发部来说，常常找不到图面跟资料的最新版本，需要花很多时间一再的去确认。最糟糕的情况就是生产线上出现了问题，出现了重工，真的会很浪费时间跟成本。在打入 Zimmer PDM 之前，最明显就是档案的资料不集中，每一个人呢都有他自己最新的版本，但是这个会造成在我们开会决策新版本的时候，会浪费掉很多的时间成本。在新皇在导入Zimmer PDM 之前来讲的话，在图面设计还有资料管理方面来讲的话，面临非常多的一个挑战。因为资料散布在各个部门还有个人电脑之中，往往在管理上面来讲的话，造成非常大的一个管理上面的一个成本。现在在图面版本上，可以很快速的找到最新的版本，再加上自动化的流程设计，让每一项更改的记录都有按时的去记录，让我们可以更专心的在研发上面。在导入 Zimmer PDM 之后，只有一个感受，就是所有的档案资料非常的清楚，因为所有的数据档案都放在一个共同平台上，所以对我们版次的追踪是非常完整的、明确、快速的。在导入Zimmer PDM 之后以后，整个管理的效率还有准确度来讲，都有大幅的一个提升。那整个部门的一个协作方面来讲的话，也更加的一个顺利，所以对公司在决策方面来讲的话，提供的一个更好的一个决策的一个依据。对我们来说，工作真的变得很顺畅，不用一再的去确认这些图面啊、资料的版本，让大家都可以在研发上更专注。以管理部内部的作业系统而言，Zimmer PDM 在整个效率的提高是非常明显。比如我们的行政所有的文件流程签核，包括 ERP 里面所生成的各项资料，多次加工、额外加工跟采购单之类的所有的文件，都是透过这一套系统来做签核。等签核流程跑完以后，我们就在线上做线上传真到工厂，所以这个已经在我们公司里面已经呈现了作业无纸化的一个情况。那当初决定导入 Zimmer PDM 来讲的话，认为是一个非常成功的数位投资，让公司来讲的话，在决策方面，还有在市场的竞争力可以更加的一个提升。对公司来说，效率和管理能力的一个提升，那我们可以更加快速的推出新的一个产品。